云何静修身业？身自思维，行住坐卧，四威仪中，简摄三千，无令漏失，慈悲抚育，不伤物命，水陆空行，一切寒食，命无大小，等心爱护，蠢动非，无令回损，危难之流，殷勤播计，方便救助，皆令解脱。于他财物，不与不取，乃至鬼神，随有主物，一一讨，终无故犯。贫穷乞丐，随己所有，静心之语，令彼安隐，不求恩报，做事思维，过去诸佛，经无量劫行禅，不知相马披针，头目随脑，乃至身命，舍而无吝，我今一耳，随有之语，欢喜供养，心无吝惜，于诸女色，心无染的，凡夫颠倒，为欲所醉，单荒迷乱，不知其过，如捉花惊，不悟毒蛇，至人观之，毒蛇之口，熊豹之手，猛火热铁，不以为欲，同住铁床，交背烂肠，血肉迷溃，痛彻心碎，坐如是观，唯苦无乐，隔囊生粪，脓血之聚，外甲相涂，内为臭秽，不净留意，虫蛆住处，暴似特恐，一所不及，智者观之，但见发毛着翅，薄皮厚皮，肉血汗泪，剃破脓汁，筋脉脑膜，黄痰白痰，肝胆骨髓肺脾肾胃，心高膀胱，大肠小肠，生藏熟藏，屎尿臭处，如是等物，一一非人，十风古机，妄生言语，诈为亲友，其实怨妒，拜得障道，未过至重，应当远离，如必怨贼，是故智者观之，如毒蛇响，宁尽毒蛇，不亲女色，何以故？毒蛇杀人，一死一生，女色系妇，百千万劫，种种处毒，苦痛无穷，地察深思，难可复尽，是以智者切减三厌，改往修来，备恶从善，不杀不盗，放生不施，不行淫秽，常修梵行，日夜精勤，常到礼拜，归平三宝，至求解脱，于身命财，修三间法，知身虚幻，无有自性，色即是空，谁是我者，一切诸法但有假名，无一定时，是我身者，四大五阴一一非我，和合亦无，内外推求，如水聚墨，浮泡扬焰，芭蕉幻化，镜像水月，毕竟无人，无名不乐，妄执为我，于非时中，横生贪着，杀生偷盗，淫秽荒迷，敬业中朝，造业虽非真实，善恶报应如影随形，
做事观时，不以恶求，而养身命，应自观身，如毒蛇响，未治病故，受于四事，身着衣服，如果痈疮，口贪滋味，如病服药，洁身缄口，不生奢态，闻说少欲，身乐修行，故经云：少欲投佛，善知止足，是人能入贤圣之道。何以故？恶道众生，今无量劫，却依法时，教缓好毒，饥寒切处，皮骨相连。我今暂却，未足未苦，是故智者为法健身，勤求至道，不顾行命，是名静修身业。云何静修口业？身自思为口之自过，生死根本，增长众恶，倾覆万行，地相是非。是故智者欲拨其缘，断除虚妄，修四时语，正直柔软，和和如实，此之四语，智者所行。何以故？正直语者能除其语，柔软语者能除恶口，和和语者能除两舌，如实语者能除妄语，正直语者有二：一称法说，令诸闻者信解明了；二称理说，令诸闻者除疑浅惑。柔软语者一二：一者安慰语，令诸闻者欢喜亲近；二者工商清雅，令诸闻者爱乐受习。和和语者一二：一是和和者，见斗正人，见劝令舍，不自称欲，悲训静悟；二理和和者，见退菩提心人，殷勤劝进，善能分别菩提烦恼，平等一相。如实语者一二：一是实者，有则言有，无则言无，是则言是，非则言非。二理实者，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如来涅常住不变，是以智者行四时语，观彼众主，旷劫以来为彼四过之所颠倒，审轮生死，难可出离。我今欲拨其缘，观彼口业，唇舌牙齿，咽喉其相，食风骨肌，因出其中，由心因缘，虚实两别，实则利益，虚则损减，实是起善之根，虚是生恶之本，善恶根本，有口言全，全善之言，名为四正；全恶之语，名为四邪。邪则救苦，正则归乐。善是助道之源，恶是败道之本。是故智者要心扶正，时语自立，诵经念佛，观语实相，言无所存，语莫平等，是名静修口业。云何静修意业？身自思维，善恶之源皆从心起，邪念因缘能生万恶，正观因缘能生万善。故经云：三界无别法，唯是一心作，当知心是万法之根本也。
云何邪念？无名故了，妄执为我。我见坚固，贪邪见，恒计所有，生诸染着。故经云：因有我故，便有我所；因我所故，起于断肠。六十二见，见思相续。九十八识，三界生死，轮回不息。当知邪念，众恶之本。是故智者智而不随。云何正观？彼我无差。色心不二，菩提烦恼。本性非殊，生死灭，平等一照。故经云：离我我所，观于平等，我即灭，此二皆空。当知诸法，但有名字。故经云：乃至灭，亦但有名字。又云：文字性离，名字亦空。何以故？法不自明，假名全法，法即非法，名亦非名，名不当法，法不当名，名法无当，一切空寂。故经云：法无名字，言语断故，是以妙相觉名。真名非字，何以故？无为寂灭，至极微妙，觉相离名，心言路觉，当知正观还缘之要也。是故智者正观因缘，万感思遣，静智双忘，心缘静矣，是明静修意业。此应四疑，六根所对，随缘了达，入道四谛云耳。奢摩他颂第四：恰恰用心时，恰恰无心用，无心恰恰用，常用恰恰无。夫念非妄尘而不息尘，非息念而不妄尘。妄则息念而妄，念息则妄尘而息，妄尘而息，息无能息。息念而妄，妄无所妄，妄无所妄，尘疑非对，息无能息，念灭非知，知灭对疑，疑相明寂，去而无寂，妙性天然。如火得控，火则自灭，空与妙性之非相，火比妄念之不生。其词曰：妄缘之后寂寂，灵知之性历历，无忌昏昧昭昭，气真本空得得，星星寂寂是，无忌寂寂非，寂寂星星是，乱想星星非。若已知之寂，此非无缘之，如手执如意，非无如意手。若已自知之，亦非无缘之，如手自作拳，非是不全手，亦不知之计，亦不自知之，不可谓无知。自性了然故，不同于木石，手不直如意，亦不自作拳，不可谓无手。以手安然故，不同于兔角，复似修心见次者，夫已知之物，物在知亦在。若已知之知，知之则离物，物离犹之在。岂知之于知，后知若生直，前知早已灭。二知既不定，但得前知灭，灭处未知境，能所去非真。前则灭灭隐之，后则知之续灭，生灭相续，自是轮回之道。
今言之者，不须知之，但知而已，则前不皆灭，后不引起，前后断续，中间自孤，当体不固，应时消灭，知体既已灭，豁然如脱空，继而少时间，唯觉无所得，即觉无觉，无觉之觉，亦呼目时，此事出心处，明然觉律，大通此人，能所顿忘，先缘尽境，去而虚寂，四觉无知，无知之性，亦呼目时，此事出心处，领会难为，入出心时，三不应有，一恶为思维世间五欲等因缘，二善为思维世间杂善等事，三无忌为善恶不思去而昏住，戒中三应虚聚，一摄律一戒为断一切恶，二摄善法戒为修一切善，三饶益有情戒为是度一切众生，定中三应虚别，一安住定为妙性天然本自非动，二因起定为成心即踏发应增明，三半是定为定水凝清万象思见，会中三应虚别，一人空会为了因非我，即因中无我，如龟毛兔脚，二法空会为了因等诸法原假非实，如镜像水月，三空空会为了镜智俱空，是空亦空见中三应虚实，一空见为见空而见非空，二不空见为见不空而见非不空，三性空见为见自性而见非性，天中三应虚见，一有法身无盘惹解脱，二有盘惹无解脱法身，三有解脱无法身盘惹，有一无二故不缘，不缘故非性，又天中三应虚见，一有法身盘惹无解脱，二有盘惹解脱无法身，三有解脱法身无盘惹，有二无一故不缘，不缘故非性，缘中三应虚聚，一法身不施即盘惹，盘惹无着即解脱，解脱即灭即法身，二盘惹无着即解脱，解脱即灭即法身，法身不施即盘惹，三解脱即灭即法身，法身不施即盘惹，盘惹无着即解脱，举一即聚三，言三体即一，此因中三德，非果上三德，欲知果上三德，法身有断德耳，因断惑而显德，故名断德，自受用身有智德，具四智真实功德故，他化二身有大恩德，他受用身于十德菩萨有恩德故，三种化身于菩萨二乘一生有恩故，三地四智除成所作智为缘俗地故，然法无浅深而照之有明昧，心非垢净而解之有迷雾，创入初心迷覆何非浅，中气原理达使何非深，迷之之理而自他，悟之之他而即理，迷悟则同其智，故有见次明焉，复次初修心人
入门之后，虚实无念，一顾起，二串习，三接续，四别生，五寂静。故起念者，为起心思为世间五欲及杂善等事；串习念者，为无心故意忽而思为善恶等事；接续念者，为串习忽起知心持散，又不制止，更复续前思维不住；别生念者，未觉之前念事散乱，即生惭愧改悔之心；即静念者，未出坐时更不思为世间善恶即无忌等事，即此作功。故言即静串习一念出生者，多接续故起二念；懈怠者有别生一念；惭愧者多即静一念；精进者有串习接续故起别生四念。未病即静一念为药，虽复药病有殊，总数据名为念。得此五念停息之时，名为一念相应。一念者灵知之自性也，然五念是一念之条，一念是五念根本。复次若一念相应之时，虚实六种料见：一实病，二实药，三实对治，四实过生，五实是非，六实正住。第一病者有二种：一缘虑，二无忌。缘虑者善恶二念也，虽复差殊，俱非解脱，是故总数名为缘虑。无忌者虽不缘善恶等事，然俱非真心，但是昏住，此二种名为病。第二药者亦有二种：一寂寂，二清清。寂寂为不念外境善恶等事，清清为不生昏住无忌等相，此二种名为药。第三对治者，以寂寂治缘虑，以清清治昏住，用此二药对比二病，故名对治。第四过生者，为寂寂九生昏住，清清九生缘虑，因药发病，故云过生。第五十是非者，寂寂不清清，此乃昏住；清清不寂寂，此乃缘虑；不清清不寂寂，此乃非但缘虑，亦乃入昏而住。亦寂寂亦清清，非为历历，兼复寂寂，此乃还原之妙性也。此四句者，前三句非，后一句是，故云实是非也。第六正住者，以清清为正，以寂寂为住，此之二是，体不相离。犹如病者，因脏而行，以行为正，以脏为助。夫病者欲行，必先取脏，然后方行。修心之人亦复如是，必先息缘虑，令心寂寂，次当清清，不至昏沉，令心历历，历历寂寂，二名一体，更不一时。辟夫病者欲行，却脏不可，正行之时，假脏故能行。作功之者亦复如是，历历寂寂，不得一时。虽有二名，其体不别。又曰：乱想是病，无忌亦病，寂寂是药。
轻轻易要，寂寂或乱想，轻轻至无寂，寂寂生无寂，轻轻生乱想，寂寂虽能至乱想，而复还生无寂，轻轻虽能至无寂，而复还生乱想，故曰轻轻寂寂至无寂，寂寂非寂寂，轻轻至乱想轻轻飞，寂寂未住，轻轻未正，思之，复次料减之后，虚名执一念之中五音，未历历分别，名执相应，即是执音，领纳在心，即是受音，心缘此理，即是响音，行用此理。即是行音，污秽真性，即是色音。此五音者，觉体即是一念；此一念者，觉体全是五音。历历见此一念之中，无有主宰，即人空慧，见如幻化，即法空慧。是故须持此五念及六种料见。愿悟贤之，如取真金，明执瓦砾，即以为宝，但尽除之。纵不执金，金体自现，何忧不得？毗婆舍那颂第五夫静非智而不乐，智非静而不生，智生则乐静而生，静乐则智生而乐，智生而乐。乐无所乐，乐景而生，生无能生，生无能生，虽智而非有，乐无所乐，虽静而非无，无即不无，有即非有，有无双照，妙物萧然，如火得心，米迦炽盛，心欲发智之多静。火比了静之妙智，其词曰：达性空而非复，虽圆假而无着，有无之境双照，中观之心利落。若至了于境，即是净空，至如眼了花，空至了花空眼。若至了于智，即是智空，至如眼了眼。空至了眼空眼，至虽了净空，即已了至空，非无了净智，净空至悠悠，了景至空至，无净智不了，如眼了花空，即已了眼空，非无了花眼，花空眼悠悠，了花眼空眼，无花眼不了。复次一切诸法，悉假因缘，因缘所生，皆无自性，依法即耳，万法皆然，性质相从，于何不寂？何以故？因缘之法，性无差别，故今之三界，轮回六道，升降净慧苦乐。凡圣他书，皆由三业四仪六根所对，随情造业，果报不同。善则受乐，恶则受苦。故经云：善恶为因，苦乐为果。当知法无定相，随缘构集，缘非我有，故曰性空。空故非异，万法皆如。故经云：色即是空，似因异耳。如是则何独凡类缘生？亦乃三成圣果，皆从缘有。是故经云：佛众从缘起，是以万机从凑。达之者，则无非道场，色相无边。
物之者则无非寒热，故经云：色无边故，当知寒热亦无边。何以故？静非至而不乐，至非静而不生，至生则乐静而生，静乐则至生而乐，至生而乐，乐无所乐，乐静而生，生无能生，生无能生，则内至寂寂，乐无所乐，则外静如如，如寂无差，静至明一，万类都应，妙指存焉。故经云：寒惹无知，无所不知，如是则妙指非知，不知而知矣。幽闭他颂第六：夫定乱分正，动静之源末二，余会乖路，明暗之本非殊，群迷从暗而被明，舍静以求动，众物被动而从静，舍暗以求明，明生则转于成慧，静立则息乱成定，定立由乎被动，慧生因乎舍暗，暗动联系于繁荣，静明相趋于物表，物不能于功有于慧，凡不能乱功有于定，定慧更资于静明，于乱相缠于暗动，动而能静者，即乱而定也；暗而能明者，即愚而慧也。如是则暗动之本无差，静明由资何道？愚乱之源非异，定慧于是同宗，宗同则无源之辞，定慧则寂而察照，寂而常照则双遇，无源之辞则双夺。双夺故幽闭他，双语故毗婆奢摩，以奢摩他故，虽寂而常照；以毗娑舍那故，虽照而常寂；以幽闭他故，非照而非寂。照而常寂故，说俗而即真；寂而常照故，说真而即俗。非寂非照，故渡口于皮耶，复次观心直门，出则焉其法耳，次则出其观气，三则与其相应，四则景其上慢，五则借其疏待，六则重出观气，七则明其是非，八则减其权制，九则触图成观，十则妙气玄元。第一言其法耳者，夫心性虚通，动静之源末二，真如绝律，缘寂之念非殊，或见分时，穷之则为一寂，灵缘不壮，见之则以千差，千差不同，法眼之名自立，一寂非异，慧眼之好思存，理良双消，佛眼之功圆着，是以三谛一境，法身之理清，三智一心，盘惹之名常照，静智名和，解脱之应随机，非动非恒，圆一之道玄慧，故知三德妙性，玩而无乖，一心深广难思，何出要而非路，是以及心未到者，可谓寻流而得缘矣。第二出其观其者，知一念即空不空，非空非不空。第三与其相应者，心与空相应，则机会暂遇，何忧何喜。身与空相应，则刀割相图，何苦何乐。医报与空相应，则知与皆夺，何得何失。
心与空不空相应，则爱见都忘，慈悲普救；身与空不空相应，则内同枯木，外现威仪；医报与空不空相应，则永绝贪求，资财给济；心与空不空，非空非不空相应，则实相出名，开佛之见；身与空不空，非空非不空相应，则依尘入正受，诸尘三昧起；依报与空不空，非空非不空相应，则香台宝阁，岩土化生。第四景其上慢者，若不尔者，则未相应也。第五戒其书带者，然渡海应须上船，非船可以能渡；修心必须入关，非关无以明心。心尚未明，相应何日？思之物自是也。第六重出观体者，知一念即空不空，非有非无；不知即念即空不空，非非有非非无。第七明其是非者，心不是有，心不是无，心不非有，心不非无，是有是无即堕是，非有非无即堕非。如是是，是非之非，谓是非是，非非之是。今以双非或两是，是或非是，由是非又以双非或两非，非或非非即是是，如是是非是，非非之是谓是，不非不不非，不是不不是，是非之惑，绵微难见，神清虑净。细而言之，第八简其全直者，然而至理无言，假文言以明其旨，旨中非观，借修观以会其中。若旨之未明，则言之未得；若宗之未会，则观之未深。深观乃会其宗，得言必明其旨，旨中即其明会，言观何得存存耶？第九处图成观者，夫在眼言辞，众标观体，欲明宗旨无益，言观有逐方宜，宜言则言理无差，改观则观旨不益，不益之旨即理，无差之理即宗，宗旨一而二明，言观明其弄因耳。第十妙气玄元者，夫悟心之事，凝直观而迷止，杂交之人，岂至言而获理？理明则言与道断，何言之能易？只会则心行处灭，何观之能思心？言不能思意者，可谓妙气还中矣。三乘见次第七，夫妙道充微，理觉明相之表，至真虚寂，良超群数之外，而能无缘之死，随有机而感应，不二之智，逐根性以区分，顺物忘怀，失而不作，终日说事，不亦无言，摄教多仆，无乖依魁，是以大圣慈悲，随机立物，统其优质，群集非殊，中下之流，观地缘而自小，高尚之士，欲六度而成大，由是品类于迷，无能自小，或因说而误解，故好生闻，缘其所修，四谛而为本堂，观无常而生恐。
念空寂以求安，换六道之轮回，恶三界之生死，见苦常怀厌离断集，为其生正灭，独弃无为修道，为论自度，大事之心未普，摄化之道无知，六合之境空然，三界之死迷运，因乖万行，果却圆长，六度未修，非小何类，如是则生闻之道也，或有不因他化，自悟非常，偶缘散而体真，故名缘觉，缘其所习，十二因缘而为本行，观无明而即空，达诸行而无作，二因既非其业，无果之报何愁，爱取有以无私，老死亦何所累，故能然独脱，静处幽居，观物变而物非常，睹丘陵而入真道，四夷详序，摄心虑以天余，幸好丹期，气坚临而自是，不心说法，现神力以化他，无佛之事，初心作佛，登之后宴，身为善迹，一丸清虚，独宿孤峰，观缘散灭，利他不土，自以为缘，余下有胜，余上不足，两非其类，未处忠诚，如此辟之佛道也，如其根性本明，玄公素的学非博涉，解自生之心无所缘，而能立悟，慈悲至大，爱见之所不居，终日度生，不见生之可度，一意其志，解惑同源，人法俱空，故名菩萨。缘其所修，六度而为正因，行之则尽命清财，持戒则吉罗无犯，忍辱则身明非我，歌节和伤，安乃毁誉，八风不动，精进则勤求至道，如旧头然，自行化他，刹那之请无见，禅那则身心既踏，安般熹微，住寂定以自资，运次疑而立悟，智慧得了知缘起，自性无生，万法皆如真缘至寂，虽知烦恼无可舍，菩提无可取，而能不正无为，度生长劫，广修万行，等观群方，下及地缘，上该不共，大事之心普备，四摄之道通收，总三界以为家，阔四生而为子，悲至双运，福慧两言，超越二乘，独居其上，如是则大成之道也，是以一真之理，逐根性以接他，取意随机，三成之畅备矣。然而至理虚玄，穷微绝妙，尚非其一，何至于三？不三之三而言三，不一之一而言一，一三非三上不三，三一之一亦何一，一不一自非三，三不三自非一，非一一非三不留，非三三非一不立，不立之一本无三，不留之三本无一，一三本无无亦无，无无无本故妙绝，如是则一何所分，三合所合，合分自于人耳，
和李一女言哉，替夫三受渡河，何一宁从受河，复何独何非受河，亦乃受不河，分河上不成，三河岂得以河而河受，受上不成一，受岂得以受而成河，河非受而河三，受非河而河一，一河独包三受，而河未曾三，三受共履一河，而受未尝一，受之非一，明其足有短长，何之不三，知其水无深浅，水无深浅，辟法之无差，足有短长，类治之有明昧，如是则法本无三，而人自三耳，今之三成之初，四谛最标其受，法之既已无差，四谛亦何非大，而言声闻观之，未居其小者哉，是之谛已于何，人之若受，声闻最烈，与兔未仇，虽复奔波，宁穷浪底，未能知其深极，未自居卑，何必观地之流，一概同其成效，如其智照高明，量其相向者，则可以穷源尽迹，焕然成大矣。故之下至观者，得生闻果；中至观者，得圆觉果；上至观者，得菩萨果。明宗皎然，岂容糊涂者矣？是以声闻见苦而断集，缘觉悟即散而观离，菩萨乐达真缘，知己本无和合，三人同观四谛，正果之所差殊，良由观有浅深，对照明其高下耳。是以下成形下，中上之所未修，上成形上，而修中下，中行中下，不修于上，上中下之在人，非地令其大小耳。然三成虽殊，同归出苦之要，声闻虽小，见爱之祸已趋，故于三界无忧，分断之行灭矣。三明照耀，开朗八万之劫，现前六通，纵任无为，山壁由之直度，时复空中行住，或坐卧之安然，沼泽清若鸿毛，涉得则犹如驴水，九定之功满足，十八之变随心，然三藏之佛，望六根清净位，有其有列，同除四柱，此处未其，若浮无名，三藏则列，佛尚未列，二乘可知，望上断浮虽殊，余下悟迷有隔，如是则二乘何就，而欲不修者哉，如来未对大根，隐归宝所，令修众智，同气元一，或毁或欲，亦阳当时耳。凡夫不乐欲未被喝，宁知见爱尚存，去二成而甚远，虽复言其修道，或使诸所不屈，非为身口未端，亦乃心有产屈，见生自意，解被真权，圣教之所不依，明师未曾承受，根源非为素习，见解未欲生之，而能智智变通谈论，已知终日，时复千余经语，屈会思情，纵邪说以狂于人，
播因果而排罪福，顺情则息一生爱，为义则于楚怀。三受之状固然，称谓乃愁菩萨。出天之非未免，过人之性又盈。大成之所不修，而复积于小学。自一指之强口，谤说之患坑然。三途苦轮，报之长劫。哀哉欲哉，言及怆然悲酸矣。然而达性之人，对镜米加其照，忘心之事，相善不涉其怀。况乎三业之邪非，宁有立心于尘低，是以见玄之旅，敬三受于心源，敌会之流，扫息之于身口。无情往心尘业，有时无脑明，幽见未足比其轻，飞雪无以方其速，倦得若与群羊似，望星月以穷高，气恶若临众金钩，投江营而尽底，玄息谈其照远，上界欲以元宵，静至何以元虚，定慧君而等妙，桑田改而心无益，海月天而志不移，而能触会飞轩，凝神挺照，心源朗静，慧解无方，观法性而达真如，见经文而依了义，如是则一念之中，合法门而不惧，如其妙慧未彰，心无准得，解非气理，行却超尘，乖法性而顺常情，被源泉而直泉说，如是则四谛随机，对根源而摄教矣。是以续其纲纪，委息于所，为明深浅宗徒，略言其趣。三成之学，影响之其分位耳。是理不二第八夫妙悟通渠，则山河飞庸，弥明志香，则丝毫成格，然万法本源，由来实相，尘沙或去，原是真宗，故物象无边，盘惹无际者，以其法性本真，乐达成智故也。辟夫行由通境，则万里可期，如其处悟通渠，则中朝域内，以其不知物有无形之判，渠有穷虚之欲故也。是以学由中道，则实相可期，如其直有至无，则终归边见，以其不知有有非有之相，无有非无之实故也。今之色相分泄，穷之则非香，因生口患，究之则无言，迷之则未有形生，悟之则知其去迹，如是则真谛不乖于事理，即是理之体原真，妙智不异于了之，即了知之性原智。然而妙智绝言，假闻言以全智，真宗非香，假名香以标宗，辟夫相非雪山，假雪山而类相，此但取其能类耳，其以雪山而类相耶？今之法非常而直有，有假非有以破常，性非断而直无，假非无而破断，类夫竟非水灰，假水灰而洗净者，此但取其能洗耳，其以水灰而未净耶？故之中道不偏，假二边而辩证，断常非是，既无有以明非，若有若无言即非，
非有非无亦何事？信之妙达玄元者，非常情之所测也。何者？夫妄非于出，真不至生。达妄名真，迷真曰妄，其有妄随于变。真逐智回，真妄不差，于智自异耳。夫欲妙识玄宗，必先审其于智。若欲审其于智，善须明其真妄。若欲明其真妄，复当究其明体。明体若分，真妄自变，真妄即变，于智飘然。是以于无了智之能，智有达于之时，故知非智无以明其真妄，非智莫能辨其明体。何者？或有明而无体，或因体而知明，明体混续，实难穷究矣。是以体非明而不辨，明非体而不知，言体必假其名，与名必借其体。今知体外之名者，此但名其无体耳。其有体当其名耶？譬夫兔无角而知名，此则名其无角耳。其有角当其名耶？无体而知名者，则名无实名也。名无实名，则所名无也。所名即无，能名不有也。何者？设名本以名其体，无体何以当其名？言体本以当其名，无名何以当其体？体无当而非体，名无名而非名，此则何独体而圆虚？亦乃名而本寂也。然而无体当名，由来若此，名之体当，何所云谓？夫体不自明，假他名而名我体，名非自设，假他体而知我名。若体之未行，则名何所名？若名之未设，则体何所名？然而名体虽假其名，不为不名而无体耳。设名要因其体，无体则名之本无，如是则体不名生，名生于体耳。今知体在名前，名从体后变者，如此则设名以名其体，故知体是名源耳，则名之所由缘起于体，体之缘续何所因依？夫体不我行，假缘会而成体，缘非我会，因会体而成缘。若体之未行，则缘何所会？若缘之未会，则体何所行？体行则缘会而行，缘会则体行而会，体行而会则明，行无别会，行无别会，则会本无也。缘会而行则明，会无别行，会无别行，则行本无也。是以万法从缘，无自体耳，体而无自，故名性空。性之即空，虽缘会而非有，缘之即会，虽性空而不无。是以缘会之有，有而非有，性空之无，无而不无。何者？会即性空，故言非有；空即缘会，故曰非无。今言不有不无者，非是离有别有一无也，亦非离无别有一有也。如是则名法非有无，故以非有非无名耳。不是非有非无，既非有无，又非非有非非无也。如是何独言语道断？
亦乃心行处念也。劝有人书第九婺州府阳县左西三朗禅师。赵大师三居书，自道灵犀，泰然心意，高低峰顶，镇西长游，时事严堪，浮呼宴坐，轻松避肘，明月自生，风扫白云，纵目千里，名花香果，蜂鸟衔江，猿啸长吟，远近皆听，锄头当阵，细草未沾，世上峥嵘，竞争人我，心地未达，方乃如斯，倘有寸阴，愿垂相放。大师达朗禅师书自别以来，经今数载，遥心倦想，时复成劳，呼奉来书，释然无虑，不违信后，道体如何，法味资神，故应清乐也。玄觉初得焉识，亲永得因，非言可述。成怀节操，独处幽栖，隐居人间，前行山谷，亲朋绝望，鸟兽食游，静夜绵绵，中朝寂寂，视听都息，心泪去然，独宿孤峰，端居树下，西凡参道，成何如之？然而正道寂寥，虽有修而难会，邪狐喧扰，乃无习而易亲，若非解气玄宗，行拂真趣者，则未可幽居抱捉，自谓一生愚，应当博问先知，福音诚恳，执掌屈膝，整意端容，小叶忘题，始终前仰，折错身口，捐金怠慢，不顾行牌，专精至道者，可谓成神方寸余，夫与采妙探玄，实非容易，抉择之次，如履清兵，必须侧耳目而奉玄音，肃情尘而赏幽志，望言厌止，浊泪贪微，吸气潮寻，不滥思发，如是则乃可前行山谷，既类绝群哉，其祸心境未通，主物成庸，而欲必宣求境者，尽是未有其方，况乎郁郁长林，峨峨耸峭，鸟兽呜咽，松竹森梢，水石峥嵘，风枝萧索，藤萝盈瓣，云雾氤氲，蝶雾衰荣，晨昏喧晃，思之种类，岂非喧杂耶？故知见或上迂，处途成志耳。是以先驱直道后乃居山，若为直道而先居山者，但见其山，必忘其道，若为居山而先直道者，但见其道，必忘其山，忘山则道性依神，忘道则山形炫目，是以见道忘山者，人间亦寂也。见山忘道者，山中乃轩也，必能乐因无我，无我谁住人间，若知因入如空，空聚何殊三故，如其三毒未屈，六尘上扰，身心自相矛盾，何观人三之宣寂耶？且夫道性充虚，万物本非其类，真词平等，声色何非道乎？特因见道获生，遂成轮转耳。
若能了竟非有，触目无非道场，知了本无，所以不缘而照。缘融法界，解惑何殊，以寒灵而变悲，即想念而明智，智生则法应缘照。离境何以观悲，悲智理何通收，乖生何以能度，度尽生而悲大，照穷境以致缘，致缘则宣济同观，悲大则愿亲普救，如是则何假常居三故，随处任缘哉，况乎法法虚荣，心心寂灭，本自非有，谁强言无，何喧扰之可喧，何寂静之可寂，若知物我名一，彼此无非道场，复何喧杂于人间，散寂寞于山谷，是以是动求静者，增加爱也，离怨求亲者，厌见心龙也。若能目寂于喧，是禅无非厌作，只为那顺，愿债由来善由矣。如是则劫夺回汝，何曾非我本之，教唤宣凡，无非寂灭，故知妙道无形，万象不乖，其至真如寂灭，众想迷异其缘，迷之则见道或生，悟之则为顺无地，去既非有缘会而能生，得疑非无缘散而能灭，灭既非灭以何灭灭，生既非生以何生生，生灭既虚，实相常住矣，是以定水滔滔，何念尘而不喜，智灯了了，何惑物而不屈，乖之则六趣循环，慧之则三途迥出，如是则何不乘慧舟而游法海，而欲驾折舟于山谷者哉，故知物类谢谢，其性自一，灵缘寂寂，不照而知实相，天真灵智非道，人迷未知之，人悟未知得，得之在于人，何观动静者乎，辟夫未解成舟，而欲怨其水曲者哉，若能妙识玄宗，虚心明气，动静长短，与莫归，寂而有归，恬然无间，如是则乃可逍遥山谷，放旷交禅家交交，游弋平移，寂怕心腹，恬淡息于内，消散扬于外，其身息若虚，其心息若态，现平容于寰宇，潜幽灵于法界，如是则应机有感，释然无准矣，因信略死，于更何深，若非至朋，安感清处，厌寂之暇，实暂思量，语必狂言，吾当看尽，回冲止尽而不宣，同有宣觉何难，发愿闻地时稽首圆满便知觉，寂静平等本真缘，相好言客非有无，慧明普照微尘沙，稽首湛然真妙觉，甚深十二修多罗，非文非字非言权，一因随类皆明了，稽首清净诸贤圣，十方和合应真僧，直持境界无有为，震息邪平立寒石，卵生胎生即之化，有色无色想非想，非有非无想杂类，六道轮回不暂停，我今稽首归三宝，
普为众生发道心，群生沈沦苦海中，愿因诸佛法僧力，慈悲方便拨诸苦，不舍宏愿济寒灵，化力自在度无穷，杀众生成正觉。说此偈已，我复稽首皈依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法僧前，成三宝力，至心发愿，修无上菩提，系从今生至成正觉，中间决定勤求不退，未得道前身无横病，受不重妖，正命尽职，不见恶香，无诸恐怖，不生颠倒，身无苦痛，心不散乱，正会明了，不经中阴，不入地狱，畜生恶鬼，水陆空行，天魔外道，幽冥鬼神，一切杂行，皆悉不受，常得人身，聪明正直，不生恶国，不执恶王，不生边地，不受贫苦，奴婢女行，黄门二根，黄发黑翅，顽愚暗钝，丑陋残缺，盲聋哑，凡事可恶，毕竟不生，出处中国，正信加生，常得男身，六根顽具，端正相结，无诸垢秽，志意和雅，身安心静，不贪吃，三毒永断，不造众恶，思诸善，不作妄尘，不畏使命，不愿荣事，安贫度世，少欲知足，不常触机，衣食躬身，不行偷盗，不杀众生，不鱼肉，敬爱寒食，如我无意，性情柔软，不求人过，不称己善，不与物争，愿亲平等，不起分别，不生憎爱，他物不自财，不吝，不乐侵犯，怀至直，心不足报，常乐天下，口无恶说，身无恶行，心不产屈，三业清净，在处安隐，无诸障难，窃盗劫贼，枉法牢狱，家障钩锁，刀枪剑槊，猛兽毒虫，堕风溺水，火烧风飘，雷惊霹雳，树折岩颓，唐崩洞朽，窝打部位，趁竹围绕，执着系缚，家屋毁谤，横柱勾牵，凡诸难事，一切不受，恶鬼非灾，天行独立，邪魔魍魉，若河若海，崇山穷岳，居止树神，凡是灵，闻我名者，见我行者，发菩提心，悉相附护，不相侵扰，昼夜安隐，无诸惊惧，四大康强，六根清净，不染六尘，心无乱想，不有昏滞，不生断见，不得空有，远离诸香，信奉能人，不执己见，悟解明了，生生修习，正慧坚固，不被魔摄，大命终止，安然快乐，舍身受身，无有怨对，一切众生
从未善有，所生之处，执佛闻法，童真出家，为僧和合，深深之福，不离袈裟，时时之气，不乖于波，道心坚固，不生慢，敬重三宝，常修梵行，亲近名师，随善知识，深信正法，勤行六度，读诵大乘，行道礼拜，庙位香花，音声赞美，登烛台观，山海林泉，空中平地，世间所有微尘以上，悉持供养，合集功德，回住菩提，思维乐意，至乐坚定，倾诉寂寞，不爱喧扰，不乐群居，常好独处，一切无求，专心定慧，六通具足，化度众生，随心所愿，自在无碍，万行成就，精妙无穷，正直圆明，至诚佛道，愿以此善根，普及十方界，上穷有顶，下及风轮，天上人间，六道诸身，一切寒食，我所有功德，悉与众生共，尽于微尘劫，不为一众生，随我有善根，普皆充熏世，地狱中苦恼，南无佛法僧，称佛法僧名，愿皆蒙解脱，恶鬼中苦恼，南无佛法僧，称佛法僧名，愿皆蒙解脱，畜生中苦恼，南无佛法僧，称佛法僧名，愿皆蒙解脱，天人阿修罗，杀猪寒食，八苦相间破，南无佛法僧，因我此善根，普免诸缠缚，南无三世佛，南无修多罗菩萨声闻僧，微尘诸圣众，不舍本慈悲，摄受群生类，尽空诸寒食，皈依佛法僧，离苦出三途，即得超三界，各发菩提心，昼夜行盘惹，生生勤精进，常如旧头燃，先得菩提时，誓愿相度脱，我行道礼拜，我诵经念佛，我修戒定慧，南无佛法僧，普愿诸众生悉皆成佛道，我等诸寒食坚固求菩提，顶礼佛法僧，愿早成正觉，禅宗永嘉集中，禅元诸全集都续唐宗秘术，众客禅元全续道不能自明。